拜师时候，经常有人会打嗝不止，还有人是咳嗽不止，这是什么原因啊？我记得我拜师的时候，旁边有人咳嗽，师傅说你们谁咳嗽就是身上有灵性，这个是普遍现象吗？应该是有两种，一种嘛有灵性，一种嘛就是太紧张了呀。一个人一紧张就会咳嗽，产生生理现象，痉挛，明白了吗？所以很多人一紧张，话都讲不清楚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上次听同学说，他们拜师的时候，有的人打嗝就一直停不下来，后来师傅又把他们请到旁边去了，就说待会儿再加持他们。对呀。他们这种打嗝也会影响。当然不好了，身体上有反应，心理上有反应，那么一般嘛要么有灵性，要么就是自己的业障所致啊，不是太好的。明白。谢谢师傅开示。